羊肚包呢？大肠，好香啊！好香啊！
自个做的脱骨猪蹄儿，看看啊，做的挺成功啊。来，来个一口蹄儿啊。我觉得骨头剔完了，怎么还有这么多骨头呢？满满的胶原蛋白。自个做的脱骨猪蹄儿，看看啊，做的挺成功啊。来，来个一口蹄儿啊。我觉得骨头剔完了，怎么还有这么多骨头呢？满满的胶原蛋白。吃一个，
肠，这一大盘熏酱的，过年都没这么吃。老香了，真的，我头一次吃这么粗的。更可怕的，今天安总跟我说要把体温降到成功，我不知道这样不要再变了。哎呦，还有猪舌头，来不来得及？妈妈，太香了，贵人。